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。在澳大利亚，尽管满月被云层部分遮挡住了，但是仍然和夜幕之下的悉尼歌剧院构成了一番美丽图景。在印度尼西亚雅加达，月光挥洒在当地的一处港口，工人们放下手中的工作，驻足欣赏天边的月色。在希腊，满月从苏尼翁角的波塞冬庙上方升起，爱琴海的水面波光粼粼。在土耳其，满月从伊斯坦布尔博斯普鲁斯海峡一侧的山上升起，照映着过往的轮船。超级月亮是指在近地点附近的满月，这时月亮距离地球近，看上去比平时大一些。